我们大概目前，既然中央的预约系统要上线，你知道，所以我们现在目标是在7月15号以前哦，65岁以上要把它打完呢。哦，那过了7月16号以后，对于65岁以下，那就由中央的预约系统去接管。所以明天你知道，这个7月9号哈，跟7月10号呢，哦，两天五礼拜五、礼拜六一样，这个大家都已经预约相当多次，应该很有经验的。这算是我们第七波的这个预约，你知道哈？一样，早上8点到下午5点的哈，不限台北市籍的，哦，只要你是住在台北市的，不管户籍是不是台北，都可以上去。那我们这次也有新增这个取消的功能了哈，所以在截止日之前呢，都可以去取消。不过因为这个有好几波，你知道，搞得大家都迷迷糊糊，你知道吗？特别做了一个钟表，让大家了解。今天是7月8号嘛，所以现在正在打70岁以上的接种，然后我们大概打7月8号、7月9号、7月10号这3天，哦，70岁以上。那么同时，你知道我们现在也在7月8号、7月9号，你知道正在预约68岁以上。那接种的日期就7月11哈到7月13，反正你上去预约，你知道你自己挑时间、挑地点哦，那上面可以让你选。那65岁，你知道请大家注意哦，这个7月9号就开始了，所以这个预约有一天是 overlap 的，在7月9号那一天是哦68岁以上65岁，反正就年龄降上去了。事实上你68岁以上，你知道哦，你到7月10号还是，并不是说那个以上的人就不能再预约，都可以了。我们是按照年龄往下降，所以只有下限，没有算上限。那还是一样哦。这个鼓励大家，你知道哈，用预约的系统，因为这个可以让我们省掉很多很多的麻烦呢。哦，所以请大家注意这个看一下哈。那7月16号以后，你知道哈，中央的网络预约系统哦，就接手在处理这个65岁以下